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沃宇。今天要来讲一下，就是音效卡总成里面的尾盖，这个哦，现在手上拿这个尾盖是做的，我觉得试验品啊。那今天就是要教各位去做这个，就是要让你知道说，这个我是怎么做的。好，因为它其实说实在的，就是它其实就是这个供电系统，再加上一个喇叭在里面，然后它做的方式也是有一点小小的复杂。如果你自己有你自己的创意，当然我是很希望在座各位，就是你有看这个影片，看完我讲解的话，你觉得你可以自己做得更好，那就欢迎你去。甚至有些人也曾经挑战过用那个 3D 列印做这个尾盖，我都觉得可以。那废话就不多说，我们就开始吧。好，来，如果你买到这个尾盖的材料包，大概就是主要是这些啦。这个其实是渐热那个 PC 管哦。就是我就把它裁成这个长度，然后如果你自己有剩料，你也可以自己调整这个长度，可以试试看。好，这是第一个，然后再来就是后面的这个亚克力有两个，一个黑的，一个是透明的。但是有时候我出货不见得是这两个颜色，我先讲，就是我看我手边还有什么料，我就调什么颜色，所以就是这是随机的。一般应该是这个一定是黑的啦，要不然就是白色的。OK， 应该都是黑的。然后这个不是透明的，不然就是黄的、绿的，什么通通都有。这个是主要是挡板，这个我因为我觉得不在意，所以我就随便配色了。好，这两个，然后再来就是喇叭哦，还有它要用的那个泡棉胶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也是一样，这个胶带，有背胶的胶带，然后再来就是端子母座的端子，然后再来就是一块电路板。再来就是比较重要的，就是这个，就是充电器哦。充电器这个带保护板的，所以这个等一下在做的时候要注意一下。再来就是这个裸铜线，然后这个外面是有镀锡的，这是镀银还是镀锡，我会忘了，没关系，只要知道它是裸铜线就行了。好，然后使用的工具呢，这次使用的工具一样有焊枪，焊枪是一定要有的，然后热熔胶。然后再来就是那个反向夹、自动夹，然后再切口钳、焊锡，然后最后牙刷还有吸油，一样的吸油。当然这次一样就是要准备酒精或者是丙酮之类的东西。有些人说有什么去渍油啊，其实也都可以啊，只要去得掉就好了。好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那个工具哦。就是这个3秒胶，3秒胶最好是前面有装针头啦。如果你没有针头没关系，我经常有在卖那个叫老鼠尾巴的那个，会对你来讲会比较好点。那如果你这都没关系的，就是直接点也行，都行哦。记得拿那个多的要拿卫生纸洗干就好了。好，我们要开始做啦。首先第一个就是把这个电路板的充电板把它反过来放下。这样，然后我们就把下面这4个洞焊接起来。好，下面4个洞我们先焊接，把它补起来。OK， 紧一点。大概就这样，就是让它有点鼓起来这样。OK。好，再来这个裸铜线，你可以像这个是因为出货的时候就把你卷起来啦。如果是我自己在用的话，我会像这样子把它卷在手上，卷在手上，卷这样，卷成这样。然后呢，为了要方便操作，我会从这里剪开，下面再剪一刀，这样子就是总共就变4条了。这样。总共就有4条，这4条可以用。然后吸油打开，接下来我们就是要把它焊接在这个电路板上面。那焊接的方式跟之前做音效卡那个焊接那个电阻很像哦，就是这个头要这样插一下过来了以后，把这个焊锡先融化，然后把头插进去，穿过那个洞，然后焊枪离开，然后等到它冷却了以后再把手离开。OK， 那以此类推，
看你是要从右边做过来，或左边做过去都可以哦，看你操作方便为原则。那我先讲啊，因为它是铜线，它的导热效率很高哦，所以它很容易就导热到你的手上。所以就是在捏的时候啊，不要用指腹，指腹会比较容易觉得烫。其实用手指头尖端靠近指甲那一部分皮比较厚，会比较好操作一点。好了，再来。然后这个完成了以后，接下来换这块绿色的这个电路板。绿色电路板有一面它这个上面有记号，这上面有记号，我们就把这个母座这个就插上去，按照这上面的这个记号这样把它插上去。哦，插上去的时候用手稍微捏一下，反过来放在桌上，这样子就比较好焊接。好，这样子一样把它焊接。好了，好，然后这边这个焊接完了以后，要把角整个剪的修短短的，就是不要让它突出去太多，像这样 ，OK， 就这样，剩下一点点的。好了以后，这两块电路板我们就同时拿那个丙酮啊，或酒精之类的，就把它刷干净。把背上的这个，因为主要它这是要走电池电还有及充电线的电的哦。这种如果让它短路短在一起，就很不妙，很容易就把电放干，或者是它这一块的那叫什么保护板就自动启动了。所以我们要把旁边这个吸油一定要确保它是干净，不会融化导电的。好，这样 OK 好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开始一个个处理啦。首先第一个就是这个亚克力哦，这个亚克力说实在，如果你认真看的话，你会看到这边像这里这是斜斜的哦，就是有点像梯形，所以我们就让它梯形小的向上哦，就是仔细看的话会有，然后就梯形向上，然后向上以后，等一下我们就是要准备要这个方向这样插进去 ，OK 哦，好，再来。我们要涂那个热熔胶，涂热熔胶的时候，像这样子哦，就是先从背后先涂一点点在后面，然后之后转过来这边都像这样涂一点哦。后面这里太多了，它这个没关系，然后拿过来这样把它插下去。插下去的时候，这块黑色的亚克力块压好，然后上面这个左右摇一下，让那个充电口这里这一端，这个是切齐这个亚克力块的头，就是切齐这个面就对了。好，像这样，然后转过来看一下，看有没有垂直哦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就向后掰。那现在这个我们就向后把它掰垂直一点。好，然后这样子我们就把它放在旁边，等它这个热熔胶冷却。好，热熔胶冷却完毕了以后，接下来就是这个管子啦。管子拿过来，这里套进去，哦，戳到，好，套进去以后，就直接对这个亚克力块的，把它放在桌上压进去，压平，这样，整个这个压平，压平了以后，接下来3秒胶。3秒胶点的方式哦，就两边，一边就是像我这个，因为我是针头可以伸进去这一点，或者像这样伸进去点。但是哦，如果你的3秒胶是直接点在这里面的话，它到时候
反应很剧烈的情况之下，它会有蒸汽，它会熏的这整个都是。那当然包在煎饼里面，你当然没感觉啦。如果你不在意的话，那就点里面。那如果你是像我一样，就是你像卖客人，你不可能这看起来就是整个脏脏的嘛。所以我拿一个脏脏的给你们看一下。哦，像这样，有没有？就这样，这里面都是熏的，整个都是。所以为了避免这个，我都会点外面。要点外面。点外面的时候，其实因为它会毛细现象拓开，所以你不用就是整个画圈圈，就是点下去，然后挤多一点，这样就行了，可以吗？像这样，那一样就先等这个干燥，先等这个干燥。如果你点一点点的话，像我这样子点一点，很快它就可以马上再用了。但是因为像我这3秒胶可能不知道放多久了，所以要等的时间就会拉长。OK， 那我们就快转咯。好，等到它干燥了以后，接下来是这边的3秒胶干燥以后换这些裸铜线，我们就把它稍微掰直一点。等一下我们比较好擦它的挡板。好，掰直，掰直了以后擦挡板，挡板上面总共有4个洞，这上面有4个洞，然后这相对应这4个，就是这个方向。这个方向相对应的方向，把它插进去，然后正反两边就随意啦。好，像这样，这样穿过去，穿过去以后，然后我们就把它往下压。下压的时候，你也一样可以放在桌上，避免那个下面这个被压到是破坏哦，就是这样放下去，压下去，用力压。压的时候有个小诀窍，因为它现在这里面的这个电线，比较硬，它要被折下去，比较不好折，有可能你会把这个亚克力压破，所以你可以拿这个自动夹先去把这些电线先向下压，这些电线先下压，是吗？压出一个这样子的样子，把它压下去一点。这边还没压，有没有比较直？我们就可以把它压下去。OK。好，压完以后再把这个亚克力块往下压，然后往下压的以后，这里只给各位看一下这个位置，这个是电路板。可以插进去的位置，然后要让电路板的这中间顶住这一块，所以我们就把它往下压。那如果你发现像这块，这块电路板这个角落它太向右边了，再往右边靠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拿这个夹子去把它顶出去，往外顶，然后用手指头顺便把这个亚克力块往下，这样套进去的，是这样。那如果你放下去的时候歪掉的话，这边不是有一个直条的，一样就是这个反向夹可以这样插进去，然后当一只螺丝起子这样转，把它调整你要的方向这样。然后压好了以后，就从侧边看一下就是看它有没有跟这个上沿切齐，就是它跟它水平啊，就是两边是平行的。调一下，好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好了以后，这个好了以后，接下来我们就在这里面点3秒胶固定啊，可以在同一个面挤多一点，然后让它流过去。我这边也是挤多一点，然后流过去。好 ，OK， 那这样一样，我们要等3秒胶干燥。3秒胶干的同时，我们来处理这个喇叭。喇叭首先第一个开始，我们要先接它的那个2个电极的连接线，然后连接线就是拿那个材料包里面的 OK 线出来然后剥皮，直接剥长一点的皮，大概像这样，就是你可以剥全部啦，你就可以全部剥，如果你觉得不保险的话，你就全部剥。好，
然后我这边拨一半就好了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先把这上面的电极，因为这个电极上面其实有焊锡，然后我个人觉得是不大够多的情况，所以我会在这上面会多补一些上去，这样等下要焊接的话会比较好操作。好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个 OK 剥好皮的 OK 线上搓一下吸油，搓完了以后我们就可以直接抓着一端，然后先把它焊接在这上面，像这样，然后把它剪断，再预留在2公分到3公分左右，然后另外一边也是。好了，然后一样把它剪断。好，就这样。OK， 好了以后，接下来就拿这个圆形的这个泡棉胶带，拿过来，把壁胶撕去。好，然后之后就粘在这个喇叭的屁股上面，再粘上去。好，粘完了以后，再来就是把这个背胶撕开。好，先这2个电极要这个电线要先顺上来。把这个背胶撕开，撕开了以后，这个刚才做好的这块电路板拿过来，哦，这上面这个有插座的地方，它的背后我们要焊接，就是要把它粘在背后这边，对。然后这2个电极孔在这里，电极孔在这里，把它穿进去，穿进去以后，然后之后把这个喇叭粘在正中间，偏左一点点。哦，这样，偏左。哦，从这上方看去，有没有看到这边这4个孔，它露出来比较多，然后这边比较少。我们就是要这样。好，压一下。好了以后，这里这2个，当然就是把它焊接起来啦。焊接完以后，然后把它的多出来的修掉。好，像这样，然后再来就是拿这条胶带，然后一样把背胶撕开，有点难撕，好，撕开 ，OK， 撕开了以后，它的上缘切齐这个喇叭这一边。这个上缘这里，好凸出来的上缘这里，切齐。那贴齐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粘上去。有方向好了。好，像这样 ，OK， 好，最后咯，好，这边3秒胶干了以后，当然是把这上面的这个电线再整理一下。好，整理完以后，来哦，这边这块电路板上面不是有这4个孔洞吗？就是按照这个方向。这4个孔洞这个方向，然后依序由左，这个其实你可以去整理啦。比如说，如果你发现很不好插的话，我建议是像这样，就依照你插上去的这个长度，可以把它修整一下，像这样，把它修成这样斜斜的，这样子我就可以依序从最高的开始，从最高开始，然后之后再从第2、第3、第4这样子，慢慢一根一根这样插进去，这样子就会很好操作。你就不会觉得很麻烦。OK， 好，都进去了。进去之后，要把它往下压。好，把它往下压，然后往下压之前，就是把它压到底之前，这个是压到底的状态。压到底之前，好，来看一下哦。
好，刚刚好，对，露出一个，就是我这个胶带粘的有点下面，然后之后这样压上去的时候刚好抵住这样。好，再来就是我们要放进去之前啊，就是放进去之前，在这个位置我们要挤上热熔胶，对，挤上去，挤上去以后，然后边对齐往下压，把它压到底，压到底，然后调整一下，手捏着，用手捏着，然后等这个热熔胶干掉。然后热熔胶冷却了以后，我们手再放开。然后，如果你真的怕说，就是热熔胶就是冷却过程太慢的话，建议就是吹电风扇，或是用嘴巴稍微吹一下，让它比较快冷却下来。好，像我现在手去摸它都还那个，就是代表还不行。好，现在手去摸可以了。OK， 手去摸它不会被有压下去的，就代表这边已经就是冷却下来干掉了。好，这样就可以放手了。好，再来就是这边我们要焊接。那焊接的时候也是一样，就是你可以先焊一个焊点。如果你怕它浮起来的话，就是先焊一个焊点，先焊了以后，用手这样压着，再把这个焊点融化，确定这个电路板平贴在这个就是塑胶管上面，然后等焊期冷却了以后，再把其他三个焊起来。好了，然后接下来就是把这4条电线剪断，这样 ，OK， 好，那最后一样这边也一样就是拿那个清洁剂去把它刷一刷。好，清洁完成了以后，接下来最后要粘的地方在这里，就是它的交界处，还是挤一下3秒胶把它固定起来。OK， 这样比较不容易松脱啊。那再来，最后就是要把这边修平，因为现在这个是凸出来的，然后修平。那你可以拿那个你可以拿美工刀去修啊，我自己都会拿这个就是斜口钳下去用刮的把它刮起来，然后刮的时候就是沿着这个电路板的这个边缘，这样子把它推出去，推修。好了，那么我们的尾盖就这样完成了。OK， 尾盖就可以测试啊，尾盖就可以测试看看，你就是拿那个充电线把它插一下，再拿充电线插一下上去。没有接电池的情况之下，就是亮这个蓝灯，这样子就正确了。OK， 然后待会如果接电池的话，就可以亮红灯了。好，一样，我们拿一个电池过来试试看。OK。这个电池接上去，然后上去，亮红灯，那这样子就没问题啦。好，音效卡跟尾盖这边的总成就是介绍到这边。然后，如果你有勇气的话，只跟我买音效卡主机板回去自己硬搞的话，我当然是很鼓励你自己 DIY 做这件事情。那这个影片就是主要在介绍我到底是怎么样弄的，不是要宣扬我多辛苦，而是就让你体会一次就是让你知道说，你跟我买这把光剑到底值不值得就是我希望你觉得值得当然是希望，所以我希望借由这个影片。那顺便告诉你一下，就是这个过程，这个工序是有多复杂。我已经把它尽量简化到我觉得可以，就是大家稍微学一下都可以做得来的状况了。有兴趣的话，你就自己买回去搞看吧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咯，谢谢各位，拜拜。